来喽来喽！今天吃炸小黄鱼，金辣椒。这个辣椒真的今天真炸的特别好。小黄鱼很脆啊，油焖一下。卤大肠，大刀肉，好吃。雪菜做的丸子，拜拜。来喽来喽，今天吃的红烧肉、韩菜。
自己做的菜真的很香啊。小杂鱼，红烧肉，大肠、猪脚、油焖茄子，还自己切的辣椒，鲍鱼。红烧肉，好美味。拜拜，吃饭了啊！今天吃的煎辣椒。
吃。自己炒的南瓜，这冬瓜。拜拜，吃饭了啊！今天吃菠菜。非常。
油焖茄子。拜拜，哥哥姐姐吃饭了啊！好几天没有更新视频了，今天比较凉快，来拍个视频。青辣椒和自己做的红烧肉，肥而不腻。焦虑。这个球棍特别的嫩。
力宝川的霉豆腐，这是香辣味的，很下饭。拜拜，吃饭了啊，空心菜。小黄鱼，排骨，萝卜干，这一卤的大肠是不是很有食欲？
大包肉。排骨，还在吃。拜拜，姐姐阿姨吃饭了啊！今天吃的金针菇还有大头肉，折耳根，炸的小黄鱼，小河虾。鲍鱼，肥而不腻的大刀肉。油焖茄子，
黑豆芽